天呐，原来几毛钱的小零件居然能解决生活中这么多大麻烦。作为家居改造的老司机啊，今天就分享几个私藏神器，没准哪天你就用上了。这个小零件叫地脚钉，如果家里有打滑或者是容易磨损地面的木质家具啊，就可以在底部钉几个，能够增加抓地力，变得很牢固，还可以防刮蹭。但是拖拽的时候会有橡胶摩擦的声音哈，不适合作为静音垫，但用来加固防滑还是不错的。有没有家里柜子、床、凳子之类的家具会摇晃的小伙伴？给你们推荐一个加固神器——加固脚马。它有 T 型的、L 型的各种形状，你用螺丝固定在背后板子的连接处啊，立马就能够稳住。甚至你还可以试试动手做一个置物架，像这种 L 型的脚马呢，它是个拼接神器，能够将两块板子连接起来，在外头你是看不到它连接的痕迹的。但是单独靠它固定的话，可能会晃动啊，建议搭配这种片状的脚马来加固。此外，这种脚马呢，你还可以用免钉胶固定在瓷砖柜的内部，或者用螺丝固定在木质柜子的内部，作为层板的托钉。你到网上去定制一块隔层板，就能够轻松的实现柜内的空间改造。最后这个神器啊，层板托钉，它能让柜子的层板可调整，需要用到一个木工钻在柜内打孔，但注意这个孔别打太深，刚好能够塞进这个托钉的小尾巴就行了。那层板可调节的收纳空间，分分钟你就搞定了。我是你的生活百宝箱汤汤，喜欢这一期分享的评论区可以赏一句谢谢汤汤哦。主页有更多的干货啊，欢迎大家关注。